社会不断的进步，生活节奏也变得越来越快，现代女性在社会的地位不容忽视。Jenny 是一位事业女性，经过忙碌的工作后，回到家都显得疲惫不堪。偶尔令她最烦恼的是，心爱又精致的内在美还是需要亲手洗涤。Hello， 沈曼达。哦，你跟Daisy要来啊？Jenny， 来传一传。他怎么谈得那么开心？回来啦 ，Jenny， 你是否介意我问些私人的问题？问啊，什么问题？你还在亲自洗你的内在美啊？那当然啦，内在美的手工精致，总不可能放在洗衣机里面洗吧？那会损坏啊。其实你们知道吗？现在市场上出现了专为我们女生设计的内在美洗衣机。有吗？是的，就叫做法兰斯内在美洗衣机。法兰斯内在美洗衣机？法兰斯内在美洗衣机，这是一台革命性微型洗衣机，它具有消毒、消灭细菌的作用，以及色油洗涤后的自动旋转功用，完全为女性的贴身内在美所精心设计的产品。对女性而言，既最方便，更是轻松不过了。法兰斯内在美洗衣机的使用方法非常简单，符合了现代生活方式。3个简单的按钮就可以通过微型电脑的管理，自动输入水、自动洗涤、自动冲洗、自动排水以及自动杀菌，并配备了一个电子排水泵以及双头式设计的出入水衔接管。法兰斯内在美洗衣机每次可容纳5套之多的内在美，用水量也仅有9公升，每分钟是250的转速，而普通家用洗衣机是每分钟500转速。由此可见，法兰斯内在美洗衣机旋转速度非常温和，保护了贴身内在美不再因为洗涤过程而损坏。法兰斯内在美洗衣机装置了具有杀菌功能的臭氧产生器，除了能去除异味，它的消菌速度比氯快600倍。法兰斯内在美洗衣机不仅洗涤除臭也消毒，只需45分钟就可以完成所有的洗涤步骤。外形轻巧、新颖、时尚，和有2种漂亮的色彩供选择，绝对方便携带，也很容易安装。赶快拥有它吧！你看，这是送给你的法兰斯内在美洗衣机，提早的生日礼物哦。美丽软椭圆形，象征着生命和未来。有了法兰斯内在美洗衣机，保护您与家人的健康，让您安心，有更多时间去享受生命精彩。现在有一个超值的好消息告诉您，法兰斯内在美洗衣机将延长2年的保用期，品质保证。